啊，还有一个律是外面，就是律法的律，懂了？这在我们里面内在的3个律是来自于3个不同的生命。我们里面第一个律是来自于我们天生受造的生命，就是人的生命，清不清啊？人的生命是神造的，所以人的生命有一个向善的律。罗马书第7章，我们不在这里多说了啊。但是你要知道，当人那个向善的律这个有一个就是面对律法，有一个向善的反应，而这个人他不懂得回到一个更深神生命的律的时候，他立刻就被第2个律起来打败。第2个律是什么？就是撒旦的生命在你的肉体里面形成了那个罪和死的律，清不清楚？这个你越在那里有一个向善向着律法的反应，就越激起那个罪的律来把你整个打垮，清不清楚？所以弟兄姊妹，你要认识这些律，你就不会活在一个非常这个被好像有的时候就被捉弄非常痛苦的那个挣扎里面。那第3个律是什么？或者说第4个律就是来自于神的生命，那个赐生命之灵的律。弟兄姊妹，以过我们现场训练已经读过，对不对？这个律是宇宙中最强大的律，它带我们做太空梭，脱开地心引力的律，对不对？在太空里面，在另一个境界里面，没有罪，没有世界，没有肉体，我们得胜根本不需要花力气。好，我们在这里不多说，就继续往下。所以第10篇说到生命的律但是你要知道，第10篇说到生命的律里面非常强的说到一件事，这个生命的律，这个律就在那里运行。它在哪里运行呢？你要知道，生命之灵是在你人的灵里，生命之灵的律运行是在你的心，也就是你的良心，还有你的魂的各部分。所以呢，这里你要知道，当这个律起来运行的时候，它是诸律，多方的律，清不清楚？这个律从你的灵扩展出来之后，叫你的心思那个律改变了，叫你情感的律改变了，叫你意志的律改变了，叫你整个良心的律改变了。以前你的良心是很低下的良心，大家都作弊，我怎么会？我怎么不能做？或者更强烈，我怎么能不做？你懂吗？这个层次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对啊，还跟人这个夸奖，夸自己作弊的这个技术，对不对？哎呀，上次你太老实了，哎，下课我们到厕所，我教你作弊秘籍眼睛怎么转得灵活又快这不是羞耻，对不对？但是你得救之后，你让生命之灵的律来从你里面发动运行，你良心的律改变，成为符合神的律，对不对？心思意志情感都是一样好，这个然后第11篇说到里面的认识，弟兄姊妹，这里说到里面的认识，就是说到我们与神对神的认识可能有3层。第一个认识他的这个作为，第2个认识他的法则，第3认识他自己，就是他的生命的性情。这些点都是太宝贝了。弟兄姊妹，最肤浅的人就是认识神的作为。你看你家的狗只认识你的作为，有时候你拿起狗棍子准备打，还不知道为什么挨打，但是他就知道夹尾巴，我就跑掉了，对不对？有时候你找他，对不对？小花来，他就要贴过来。天下也只有狗这么忠心换别的宠物，它咬你一口不理你跑掉了，对不对？它只活在作为里。多少基督徒只活在神的作为里，就不是敬畏神，是惧怕神，真可怜，对不对？弟兄姊妹，你要根据这个作为来认识神的法则。神这样做那样做是有法则的，清不清楚？但是弟兄姊妹，这法则还是这个很外面，对不对？儿女你看慢慢长大就知道父母的法则，就知道父母法则，对不对？父母这样教那样教，他就知道这样做是不能的这个他就不这样做，那样做是父母喜悦。但是事实上他也不知道为什么父母不喜欢这样，父母喜欢那样，对不对？那再更长大，有一天我们就认识神的自己，也就是神的性情。弟兄姊妹，我们若是照着神的性情而活，我们就成为神人的素质。弟兄姊妹，这是生命的律在我们里面要带我们3层不同的阶段的经历。但愿我们借着这个律能够达到最深处、最里面的认识好，最后第12篇到14篇，我们快速读一下好吧？何谓生命的长进？13，生命的出路；14，光照生命。何谓生命的长进216页，这一篇我觉得是最经典的一篇之一这个很有意思，怕读完之后我们全部都被打倒。216页，对不起。他说何谓生命的经历长进
他先说不是，生命的长进不是行为的改善，有没有失望？第二，生命的长进不是金钱的表现，没有人敢阿门。第三，生命的长进不是热心的侍奉。第四，生命的长进不是知识的加增。第五，生命的长进不是恩赐的显多。第六，生命的长进不是能力的加大。那就说是什么呢？来上课就知道了。第三篇，生命的出路生命的出路就是你的心。所以箴言说，主啊，这个主对我们说，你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生命的出路是由心发出。告诉你，那节经节不是说主要保守我的心，你的心连主都不能保守，因为你的心就是你的个人。你若不保守，连主都不能保守。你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第14篇，光照与生命，对不对？你怎么保守你的心呢？活在光中，光来的时候要降服。光来的时候要顺从，光来的时候要学习活在光照的范围。求主怜悯我们，好吧？好，那下一周我们就是第2篇，我们会有一个题目，是不是请他们打出来，好吧？我也在这里念一下，请根据第2篇这个罗马书8章9到11节，说明圣灵如何叫我们经历基督的内住和神复活的能力。